大家好，欢迎收听耶稣讲台语，我是爱德华，我是丁博士，平安。平安。博士，咱各位等来台湾话啊，咱这个要读一寡迄个嘛是教育公布内底写诶，是，嘿，但是这名人啊，嘿，这主题真趣味，先讲一样代志，就是讲我未开始读这啊，未认真去读个写台语啊，我嘛一直感觉讲台语敢会使讲诶啊，就是讲生活会使啦。但讲有啥物好诶文学，敢若无法度想象啦。看人资料写，美国早期嘛有这个问题。对，因独立了后，嘛真侪人伫呛因讲，啊，恁这无文化啊，迄文化拢是英国来诶啊。但是一直到19世纪了后，就完全不共款啦。譬如讲，大家可能捌听过白金记啊，啊个迄个马克吐温。马克吐温嘛订了教会了，伊尾也是伫迄个订了教会迄个礼拜堂做礼拜，像迄哈克利显记，这个写出迄个欧洲无法度写诶，比如讲一个黑奴啊，甲一个印第安人诶，生活啊，这，所以慢慢啊，即马美国迄个诺贝尔文学奖已经是他全世界上侪诶，迄个有家己诶迄个土地啊、人民啊、因诶思想啊，尾仔都会出现，就属于因诶文学。但是尾仔个会变成世界文学哦，对人类个有共通诶物件。对了，对了，但是拢是为迄个本土开始啦。对了，所以咱今日就来看，就比咱较早差不多100年诶时代啊。哇，真侪迄个台湾早期诶受过真好教育诶，因嘛有即个烦恼。但是因就感觉讲教育真要紧啦，嘛是要甲提升起来啦。对啦，爱台湾人爱往头前行啦。因迄个时代嘛受到外国诶影响嘛。对啦，迄个时代其实咱拢是日本人，但是伊嘛感觉讲会受到日本话诶影响。对，所以因为真侪书课在内底，咱来读就知影。咱先来读即个林木生，即林木生就是228的时阵，228受咱迄个林木生，就是台湾头一个迄个哥伦比亚嘛，哥伦比亚博士啊，伊东亚帝大毕业诶，啊，然后佫去甲美国哥伦比亚摕博士学位，这是非常非常无简单。伫迄年代，迄是足无足悬诶嘛，足悬诶啊！而且嘛，要做过。就刚刚是即马台湾大学诶文学院诶院长嘛，文学院院长，嘿，迄阵是感觉讲有人来骗伊讲，有人要找你去开会啊，啥，伊就上车，尾仔就无去啊，就找足久诶啊，有找着吧？无，就佫无佫再出现啦。我有一本字典是林木生诶上细汉查某囝送我，嘿，因迄个因诶家族有出版一本迄个台语字典。伊有讲，尾仔人胖起诶时阵，拢朋友嘛拢胖起，大家看伊个相片。差不多迄个时阵，通常诶现象，大家惊到要死啊！对啊，这咱旧年28时阵捌讲过，今年28咱会个讲新诶物件，但是即马才有知影就好啊。林木生是咱诶前辈啦，读了真悬诶册，对。嘛，台语啊、英文啊、伊嘛语啊，拢最好诶。伊嘛捌伫迄个中英中学做过教务主任啦。所以即马伫中英中学内面有一个伊诶纪念馆。就是讲伊捌真侪语言啦，但是伊就知影讲爱保留台语真要紧啦。对，咱就看伊安怎写。顶日潘主笔有对我讲，先介绍者，这是1933年11月时阵看出来啊。第一幕或者新台湾话典列馆，顶日潘主笔，这潘是潘道营啦。顶日潘主笔有对我讲，有看别人的希望，爱本报说一面来解说现实所得通行的新的台湾话，煞兼注英语、汉字伫迄身边，通互人较明白迄句话的源头。我想。这是真深刻的工课，也是真重难的事业。所以就是有台语，还有英文，还有汉字。迄阵人拢讲日语，所以就有4种语言的对啊。迄个时代，实在这10数年来，台湾话真大变超，单语的增加是真大。设使有一个作词人去山里住20年久，
拢无出来。亲像我是顿 Irving 的小说迄个 Rip Van Winkle 的款，后来转来因厝，伊的囝对伊讲：阿爸，你的土金已经有2000块，我要将一部分领出来，煞回收切手去台北，互恁孙做学资金。毋知你的大学安怎？这我想讲些，就是讲，伊即摆开始讲，一句已经走入台语啊啦。对，爱像整理者，因为台语已经变化真大啊，迄个年代的变化真大啊。这是台湾讲新台湾话的意思啦。对，个伊就鼓励啦，但伊讲这小说可能真侪人捌读过，就是讲有一个人住入去山内底，佮出来时阵，这世界就拢变啦，拢变啦。伊即嘛是讲，你若迄个时代人去。无去对着20年了，即马即个囡仔甲你讲诶，这啥物？你土金2000块啦，啥物回收切手啦，啊拄好啊，迄做学资金啦，你诶大学安怎啦？这种你拢会听无？因为其实这拢是礼仪。新的台湾话啦，对，这个老阿公听了的确真大公业，无教成明白迄个意思。土金是啥物？储存的储吗？这是才储存的储才对，储金啊，土了土，那大家读到土条合作社的土，这是存钱的意思。土对对，土金是什么？部分是什么？小切手是什么？学资金是什么？大学是什么？大家拢知，这个就是台湾的新话。其实咱即摆人无一定知呢，因为咱无经过，像我无经过日本时代的教育，我是有过日语啦。所以这储金就是存款嘛。这部分，这甲华语已经相像啦。就是一部分啦。对。小切手这个是南山的啦。对。学资金就是读册用的。学费的对啦。学费拄好是感觉是安怎？就是讲你安尼会拄好，你状况啦，你会拄好无安尼啦？我细汉伫家己拢嘛听教会咧报告讲大学毋知安怎吼，我这不是听难呢。但即嘛无人安尼讲，即嘛较少人安尼讲，更拢是讲啥你的状况安怎，你感觉安怎？但是拄好是日语来的。啥事台湾话变迁甲遮雄啦，总讲一句就是新文明的影响。帝国领导以来，新的文明直入来，有新的文明就有新的生活，有新的生活就有新的思想，有新的思想就爱有新的话来下以用。逐个国语的变迁，多者拢是受新的文明来起因的。日本国语古早受汉字的文明的影响来变迁，也是现代受西洋文明来变迁，就是安尼。英国国语受 Anglo-Saxon、拉丁、希腊以及希伯来的文明的影响，也无毋是安尼。所以其实全世界语言拢受的影响，拢会套揽到其他的物件啦。对啊，那套揽这哪用啊？对啊，就英语的像那样，英语嘛安尼啊，早前新的话拄特别通行伫台湾的时，有一部分的守旧派的人讲，就阻止，因讲道理的时。佫较毋通用，因为惊了人听袂晓得，总是结局亲像水崩平，要阻止也无法得。我的言语实在亲像有机的米，有活命会生长会进化。伊意思是讲，有一派人感觉讲，你莫讲遮外来语啊，对啦，你莫来套人，惊有人听无。但是看起来这李木星的。伊的角度是感觉讲，这是正常的，你要动也动袂掉。语言就是一直在进步。语言一定头前咧行啦。大家拢知，这个新的台湾话，较济拢是对日本国语的新字眼来食的，因为这个字眼原来是汉字，也简单换读音，毋免换字甲意思，就便通做台湾话。因为安尼，这款的新话流通才会遐紧。总是若要久看到真，这个日本字眼虽然是对欧罗巴的话来翻译的，还佫有的是汉文所有的话。这款的话，一个互台湾人有捌汉文的人接到，就两边便通承受来了解。
也是因为安尼才会遐紧通行。伊这要讲的是，咱有一集捌讲过迄个日治汉语啦。对，真济现代化的对了，拢是日本人。对了，伊的艺术反正用汉语写，咱台湾就直接用汉语去读。但咱一看知影什么意思啊？伊遮就直接鼓励啊。譬如来讲，会计这句话，原来是汉文。会计，原来是汉文，不过毋是台湾的白话尔。但国际用这款做通行的话，一入到台湾人的耳孔，就两边也甲伊用做通行的行为。所以，若研究这款的行为的时，用这款语言的研究法来查考，就会加生出侪的趣味伫咧。所以这会计，我好像读会计嘛。正确的话应该是会计，会计。但这咱一看知影意思啊。像真济啊，什么迄几摆讲过啥？自然啊，自然啊，这块。科学啊，迄种嘛是啊。民主啊，经济啊，这种日本人。一寡生活用品，什么落来吧？因为日语来，拢日语来啊。韩多路嘛，韩多路啦。而且迄个，你看那讲八股，迄嘛是。八股嘛是啊。tomato 嘛是。对，但爱讲一个，这是1933年写的。所以内底写的国语拢是讲日语。伊的国语是日语啦，伊的国语是日语。人家华语套揽着，咱台湾经过这个时代啦。毋过也有真重难的点伫地，安怎讲？因为现在台湾话无一个公定的标准，咧量看是通行的话，也毋是。大概这款的话是大先对有捌国语的青年人先通行，然后才急到一般。毋过迄个通行的程度是到倒位？倒一句话是有得通行，倒一句话是无到偌通行，这拢无当通去测度。所以，什么叫做新话？选择的范围要开到偌宽，还是要收到偌矮？拢袂当通去掠掌。如果这款的行为渐渐拢得加天，无人敢讲今仔日无得通行的新字眼，到明仔日就袂通行。因为有这款重难的所在，所以我爱请大家注意，我伫遮所排列的行为是对我家己独断的，就是我对我的经验，若捌听见有人捌用。就甲伊记载落去。若是看别人想讲，这款的话恁毋捌听见，请恁无细字通知我知，互我通好在遐的话所得通行的程度。如果若我所得解说的注解，无论是语言还是意思，有甲恁的意见无相同的所在，也煞请恁无细字来指教，是所大恩望。所以就是开一个专栏啦，未出字典进前，先解说者，做一个专栏说明啊，的进前是一个潘祖比嘛，算总编啦，看到荧幕书啦，的请道理的道，用光的用，就请伊来伊个，可几个月就写一篇啦，的介绍一寡字安尼，这足无彩，伊若当继续写落吼，这款物件听我变做一本字典啦。尾仔就迄个，尾仔都无伫咧。而且咱尾仔嘛，去用禁止讲台语啊。对，咱即摆在回想啊，为即摆个咧。即摆咧开始咧鼓励用母语的时阵，换对国迄边咧干哈？对啊，小朋友有够可怜的。啊，真听话拢会惊吧？而且这本来语言都迄个意识在内底啦。但是伊嘛会使，你嘛会使学啊，对啊，用主力得使学啊，对啊，这教材拢得加嘛，对啊，其实一下就济啦，我是跟一挂来读，这是1934年的过几个月了，伊就1934年1月，整理一挂出来，咱来读。暗号，这句话自来台湾原本就有，是用作书籍约束的记号的意思，这就是国语的。I call to 就是 password。这我即摆趣味是讲，
迄个年代已经有人在用迄个密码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若无咧用电脑，那有这个物件，但是时代都有用掉。总是近来有对国语搁传入一个新的意义，就是做电报的暗号对应，就是国语的暗号。对安尼也有生出复合名词，亲像暗号电报、私用暗号、文例，请你拍暗号的电报互我。民国用暗号的字做出本的时所得用的秘密的记号，甲这较无同意思。若是亲像暗号电报伫民国音，是叫做暗码。所以有当时叫暗号，有当时叫暗码。其实我有当时去领钱啊，到银行迄机器你会使选讲要用台语啦。伊就讲请输入你的密码。对啦，伊讲输入你的密码。就是用汉语给它读转去嘛。对啦。但其实用暗号敢若较好听。这年代来使，我真注意伊伫日本时代吼，伊咧看中华民国吼，你看听这句吼，那是亲像暗号电报伫民国音，迄是音，不是咱。因为迄个时代，中华民国还未来啊，所以伊就叫或者民国啦。嘛有影是一边一国啊。暗时暗中无明明讲，只是互人不知不觉来顺探，是对国语的暗字。来，原来是心理学的学术语，总是一般有得用。文例，我暗示伊去自尽。我参这是我感觉伊句话咧有够奇怪。暗示是讲暗示的嘛。伊句话咧讲是讲我暗示伊去自杀。这个无介好啦。还是讲咱咧选择我嘛想无。这个无真正面啦。但是看你讲的公布，我应该大家拢抓一条吧。应该是讲我暗示伊去去约迄个查某囡仔啦，是这类的啦。听起来较先有伫教育公布出现。但是因为是林某先，可能台湾唔歹势甲改。注文扳回意思，对国语的求梦来，就是英语的 to order 问题，然后欠用，请你来注文，民国无用。另外这。这注文到这阵还可以用呢。但是这可能用华语开始看，唔知什么意思。不，台湾人拢知。你像我细汉伫家己大汉，不听隔壁做生意的讲我有注文什么物件来啊？但是就是日语来啊，这对日语来。即嘛有当用嘛，还有啊。即嘛也可以用啊。这个，我爸爸迄代嘛有在用。对了。注文一条批大，啥去定物件意思啦。对啦。我嘛也会用啊，我也会用，我这个会也会用咧。治安一国也是一所在的编号，对国语的治安，就是英语的 public peace and order。问题国民有维持治安的责任，原来对汉文来。看汉书加二段，陛下何不依何臣得赎数之于前，故臣治安之策，民国后用。所以你看因为我学文真管，迄个我都找到迄个贾谊传，汉书贾谊传的内底有这句出现，但这嘛是日本人先提起用啊。对啦，日本人真了不起。实在一个国家要强有法度去吸收人的好物件，才会用起来。对啊，日本的用起来就是伊明治维新啊，去吸收德国、英国因遐西洋好的物件。因为自然就嘛看起来嘛，真水气啦。对啦。收一寡礼拜尔啦。我讲一寡感觉趣味的。但你也知影讲语言是安尼影响来影响过啦。对啦。6月时阵，佫写另外一篇文章，伊个继续就这个主题继续讲。通知看报列位，自设这个新台湾话的栏已经将近1年，听讲有受列位的欢迎，记者不知满足，
爱请列位若有听见新的话，爱记者解说迄个意思，留恁听。请恁半工写批，写亲像下面的字数来交记者本身，就要将恁所问的话改明，写出伫即报里。请大家毋免细字。台南市开山顶二丁目林茂生，因为主记就写出来，而且讲记者就是伊称呼伊家己吧，咱就是讲笔者啊。啊，对了，但伊年代讲记者，所以经过一年了后，这个真受欢迎咧。迄个年代，伊就要收集更较侪诶即个物件。但伊个写袂落啊，叫大家讲，你若有听到什么新的，有新的事啊啥，就寄去互伊。啊，伊主记这毋知倒位哦，开山顶。这应该是迄个开山寺迄搭遐啦咯。即摆台南讲开山这有开山寺啊，开山寺哦，有这个寺庙啊。因讲迄个庙好叫开山寺，哦，你讲可能迄搭呀，伊毋若安尼写尔，伊个有介绍讲迄个英文的，因为伊当美国大过嘛，伊有介绍一寡英文的迄个俗语吧，那或者俚语啊，讲谚语啊，对了。啊，伊的嘛，现在教大家英文啦，所以怀迄个时代教育公布真国际化咧。我开始啊哈，套书一句话浅浅显显，道句来讲破人情事理的奥妙，这就叫俗语。所以这定义写得袂歹呢，足简单咧，而且咧足明白诶。我就毋知影我这俗语要怎解说，但伊的意思讲。一句话尔咧，才讲出道理来。这咱来读就知。不论倒一国、倒一所在，都有俗语在流通。上第一深色的，就是英国的俗语的中间，也有侪有甲台湾的俗语相同的。有的是专人上意思，有的是暗合。这是得证明，这两所在人情事理有缘有相同的所在。当我伫遮有自集担保来做这个新台湾话栏的附录，互列位做参考。若有犯毋对，也求列位指教。咱根据来讲好啊。第一是 All is well that ends well。这句俗语是对 Shakespeare 的一个戏出的名来的，意思是讲，煞尾若好，就万事拢好，好头不如好尾。你嘛结束袂歹就拢好啊啦。我这讲有气质呢 ，Shakespeare 呢，对啊。啊，还有迄个这个台语同款的 ，Strike while the iron is hot。台语就趁铁在烧的时，甲伊拍铁趁烧。打铁趁热，其实那华语嘛有嘛。啊，另外一个可能迄个年代人较无法度出国，较第一个听着。咱即摆已经真侪人拢知影啦。When at Rome, do as the Romans do。台语若住伫罗马，就照罗马人的所行，入江随湾，入风随俗。哇，这真好。对啊，这真正足讲。但是你若突然读迄个入江随湾，入风随俗，我绝对听无。但是意思就是讲。教人的所在，教人的规矩啦。对。The more haste, the worse speed。台语是哪青狂哪慢走，紧胖无好势，紧架无好大家。就讲叫人莫安尼伤赶时间，莫伤赶啦。伊就讲英文意思就讲来啦。你愈赶，结果你的速度会变愈慢。对了，什么这个意思 ？Money makes the mare to go。台语。钱源会互马母走，有钱使鬼会无。咱台语是讲迄个鬼嘛，英文是讲迄个母马，有钱含马的叮当的对。所以你看起来，你感觉你某些华语还真好呢。伊华语真好啊。伊写有淡薄文言文。伊毛笔是大师级的呢。伊毛笔是捌办过，伊过身的是展览哦，有捌展览过伊毛笔字过。哇，这个我也真无猜。譬如讲，这个是 Fine feathers make fine birds。台语鸟毛水会互鸟仔水，做不着光
做人着装。这台语我嘛捌听过。这个有啦，这个做人着装，这我知影意思。啊，伊做不着光，就是迄个不祥吼，还是讲迄爱个七道光的。毋是，迄个教会人讲五祥啦，吼，就是迄个神明迄个，伊袂家己走啊，迄爱互光起来啦。哦，这意思哦。神明啊，即句话另外一个讲法，讲神食光，人食装啦。可能无输甲林木星在。无啦。伊本来英文意思是讲，鸟仔门爱水，这鸟仔都会水嘛。所以就讲，有当时你有外口的一寡物件去甲补助啦。迄神明家己本身袂走啊，啊你来外口一寡物件补助伊才会走啊。跟你走啊，啊人就爱穿甲水。爱有遐人跟伊才会走啊。当然绕境的。人都爱有后壁装才会水啊。哦，那是安尼。这个是足水诶。啊，这嘛真侪人应该读英文拢有读过。Every dog has its day。第二，不论什么狗拢有伊诶日，意思较歹运有时也会拄着好运诶日。第二叫做有时青光，有时月光。这我嘛听过。这真水诶台语。伊诶意思讲，有当时黑暗，有当时嘛真光啦。对，拢会拄着你。啊，这个讲安慰诶是，这句是真好诶啊。有时青光，有时月光。我感觉台语诶迄个俗语应该拢放弃。即嘛拢无以前遮尔水。像这句吼，我感觉这台湾囡仔爱记掉咧。有时青光，有时月光。嘿，那足实际啊，咧艰苦诶时啊，得甲鼓励者，无一定拢歹势啦。吼，有时拄着青光，啊，有时你拄着月光。啊，这 to come a day after the fair。第二，上市诶过当日才要来，货过不讹，人来才要扫地，人去才捡地。英文意思就讲 fair 是迄个，譬如讲一个什么嘉年华，对，已经结束啊，你都来，时机无拄好啦。人走啊，你才要扫涂骹啦，啊人去你才开始要钻地啦。人来伊就要扫涂骹啦，但是人客来伊就袂使扫涂骹。哦，对啦，对，你讲得对。对，你讲从家垃圾去啊。对。啊，即嘛人走，你才讲你要钻地啊。这个时机未拄好。哪个有啥？这我会记得我读国中的时候课本应该有呢。Birds of a feather flock together。第二，相反门的鸟啊，爱聚集做堆，灵交灵，风交风，稳固交动王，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。这稳固交动王什么意思啊？稳固的土匪啊，伊的专门搞遐黄头啊。哦，这有淡薄仔迄个政治无正确，但是伊意思是讲迄个可能一寡肢体较无拄好诶，拢会去挖一寡迄个啦，拢会做伙的对啊。啊，这咱嘛读这摆读过吧 ？A bird in the hand is worth two in the bush。第二，手内所有诶一只鸟啊，是较赢两只米伫树拿来，1000声毋达到800弦，800弦毋达到600遍。哦，这你一听就知影意思，你台语应该真好。这应该是讲有人欠1000块卖，比你有个800块现金。现金伫落地底啦。啊，有800现金哦，最好600现变落伫手里上好啦。是讲你会使动用有600块较实在啦。上实在啦。哦，以前台语个即卖实在无相共款。啊，这若记载落会使互伊个挖起来。圣经嘛一个翻过的先。对啊，这是林木星嘛。啊，另外一个嘛是咱台湾人的前辈。这嘛是剑仙。嘿，陈清忠。陈清忠。这咱刚刚嘛捌介绍过。对，咱介绍过。伊是做什么代志？伊做过淡江中学校长，啊，做过台湾头一个迄个。Click Club。就是合唱团。头一个，伊伫日本统治下是。拍橄榄球诶，啊，等下造一个橄榄球来，就开始台湾拍橄榄球，所以台湾即摆有一个青中杯橄榄球比赛。啊，伊是第一个翻译用台语翻译莎士比亚啦。哦，就是嘛是读文学，但是伊读英文系。运动家，运动好，伊汉照更嘛，汉照真好，啊，现在真很老。所以就是橄榄球之父，对，啊嘛有迄个男生合唱团之父，对，哦，这我想起来，我袂记得一集，但是咱捌讲过伊，啊，这故事个
补充一个，这是写的芥菜籽挂菜季这北部的等于报纸啦，大家人毋知影，就是北部的教育公布啦。啊，后来伊怎啊甲收入去伫教育公布的内面做一个北部专栏安尼啦。南北合作会啦，南北合作会啊，所以这个时代还有挂菜季这个杂志啦。对，啊，伊嘛捌写过一寡介绍外国的一寡故事啦。啊，你会使讲短篇小说，但是非常非常短的。那跟咱捌读过伊索寓言嘛，差不多感觉多少是俗语啊，这是寓言。俗语是一句话，啊，寓言是一个小故事啦，啊，你讲人生的真理啦。啊，定拢有动物。啊对，啊常常用动物表现，应该真爱动物啦。咱就经过来，好理财龙，永远拢不写出来。对，但是伊这故事哦，拢无啥好用，伊要讲啥？我读了感觉真趣味，咱来读看下，我嘛是有见过啦。咱来读这个狐狸，狐狸。有一日，一个人用刀啊，当着一只狐狸，因为伊的果子园有这只狐狸纯真上重，所以大受气。就用扫啊浸臭油，绑伫伊的尾溜，点火出在伊去。狐狸着大惊，佮再烧了痛，就四界弄。后来走入迄个人的卖园，马已经成熟伫听候收割，所以规园的马拢烧了。假使对受气来得到利益的，通讲是无；吞论的人有福气。这唔知大家听过，伊意思就是讲，有这样抓了狐狸啊，因为这狐狸不是来偷食伊的物件嘛，伊就真生气，讲要来报仇，啊，就用油甲浸伊的尾。即摆少年可能捌听，较早住山里，甚至住海口，各足早，迄阵无电的是用迄臭油吼，啊，一个油灯啊点咧，才到暗时的时拢迄。我细汉时去阮的亲戚遐，啊，免入的时拢有闻迄个味。住他一阵时阵咧，拢无感觉迄个关系的，对，关系啊。哦，所以迄个臭油用来点火，油有一个味啦。啊，台湾人拢讲臭油。啊，反正伊就用这油去烧迄个狐狸，但是这狐狸说四个人走嘛，会听嘛，尾仔就甲规个田拢烧了。伊就走入伊个麦啊，规个麦啊拢烧了。啊，伊安尼咧讲，意思是讲，毋通伫受气的时来决定代志啦。对啊，尾仔拢无利益啦，拢无利益啦。你大受气啊，决定这结果到尾害着你家己安尼。对啊，这是真好的教示啦。咱今来读这个豺狼，我台语也读。豺狼甲羊仔囝，有一日有一只豺狼甲一只羊囝，无意中相识来伫一条溪啊买啉水。原来豺狼是真爱食羊啊，总是已经烧断头，若要甲伊食。就爱想看有啥物因端无，就想要甲伊起冤家，面顶受气的款，大声讲：真看！你来我的溪啊，甲我撩甲遮尔落，要甲我安怎啉？迄是怎样？羊仔惊一个，就细声因讲：你徛伫水头，我徛伫水尾，要太会甲你拍落，水的确袂流倒转。豺狼佫话讲。咸菜有影，总是你游玩是歹物。你旧年有骂我，袂记得啦，是毋？可怜的羊仔囝随时应讲：哎呀，豺狼兄，那这个代志啊，1年前我都还袂出世的呢。豺狼知个议论是无路用，就硬个受气讲：你若无骂我，就是恁老爸啦。无论是你，还是恁老爸，平是安尼。就跳我，甲伊假死，拖入树林去食。假死，残忍的人要做恶毒的事，无论什么时阵，讲来讲去，拢是伊的理了，原人掠家己的话做对。所以，你这故事嘛真注意哈，只要豺狼，要讲因为就一家就好啊。但伊想讲要讲抓理由出来啦，伊个建议讲啊，这。我毋是凊彩甲，我有一寡理由。结果这理由其实拢无合理啊。比如讲，赶快咧食水，讲迄个羊仔甲迄水冲落去，弄浊啦。明明伊就徛咧下游啊，下骹遐那有可能。
尾仔就讲什么？你旧年捌搞玫瑰，本来是这以后还袂出事。其实现代就安尼啊，伊个假是讲啊诚好，就有些人你按怎做，伊就是袂欢喜。对啦。啊，这边安怎？这那政治的事就是个推翻。我就政治的事要想办法改变了。我就讲爱个帮记得。记得有早起礼拜耶稣啊，是讲囡仔礼拜耶稣。对吧？咱过来看一个故事，使儒啊甲狐狸这，因为这假是有上帝假是，来读这篇啊。来，使儒啊甲狐狸，有一只狮，一只儒啊甲一只狐狸，三甲做阵去拍啦，也因有约束，既若所得的米，就做三分分，无久就拍了一只大只鹿，使命令儒啊来分，儒啊就出力。照所下来平分，使看见安尼，就想儒啊无特别显出相当的敬意，对伫伊的身份就大受气，将儒啊咬死，煞拆到脆脆。所以这故事嘛真注意，有三只动物做伙去拍啦。一开始先讲好讲咱三个的合作啦，叫做三分啦。结果这个儒啊。的教育约束，所以去用假死，因为这时就感觉讲你无尊重我，你真侪人安尼，出尔反尔，继续。后来命令狐狸来分，狐狸就简单夹一喙，也将所剩的拢总献互狮。狐狸又显出真尊敬的款，所以狮真欢喜，就问伊讲：你伫倒位受到遮好的教育，会遐有礼数？狐狸因为讲气感，其实是迄只死伫遐的儒啊兄来警戒我的，所以警戒啦，对啊，所以我要这个台语讽刺。这假使以前来讲吼，人伫主张是上帝囡仔，迄个管理是平平，总是这个主张伫来世有功效，伫今世未用得的款。人若无真细致，目睭金金来尊敬强者甲有势力的，伊的确拄着亲像儒啊的运命，就是老实来拄着死。若是即款的事情，上帝国学得啉够啦。所以嘛，你甲大家讲爱目睭要闭较金啦，对啊。虽然咱不时咧教会讲上帝国是平等的，但现主时就是有一寡人真无理。这个拄还故事会在点做伙。我常爱笑伊讲，我你是去对学真有礼数诶，就你教。你啊，独裁者就是安尼。找你的空芳，要甲你教个一寡理由。反正就食人教就对了。对啦。伊这故事佫有继续写。这在迄个1926年，但是这都毋是用迄个动物啦，这篇我感觉嘛写得真好。神甲车夫有一个人驶一只马车载真济米，经过落公梅的下细条路，因为车轮掉土梅，所以马拢拖袂进前。为着安尼，这个人全然无落落，随时跪落伫落土梅顶，大声求神来帮赞。神就应讲，贫惰人啊，将你的肩头挂伫车轮，出力照所下来杀，安尼妖姑若着欠用我的帮助，我就欢喜听啦。就会记得迄句俗语讲，天帮助自助的人。所以即嘛，你甲你讲，你毋通什么代志都跟他祈祷呢？你代志也袂做。祈祷是行动的信仰啦。对，你讲。你拄着这个马车去调咧遐袂叮当时，你嘛要落来出来倒杀啊！你袂使刚想讲祈祷就好啊！伊这是神伫这做来讲，你会使用剑壳头倒出来，对，用剑壳头来剪开啊！这单青衣啊，单青中个伊带伊马甲的囝婿，伊带马甲的查某囝，所以伊嘛倒下的对啊！但是伊都无用动物啦，伊这假是足长的哦。更真无欢喜，看伊假死落写。单青衣伫迄个时阵，先来先中间是剑仙啦。好，你看伊安怎假死？假死
常常听见人伫祈祷诶时，所求甲即款上款诶不止济。爸啊，你诶福音到台湾已经50多年久啊，但是来信你诶人是真少，求你着将你诶神开启因诶心，互因紧紧来甲阮三甲行即条天诶路，通来得到你诶所应允诶福气。即款诶所求，毋知有功效啊无？拍算少少人伫想，即款诶祈祷毋若无功效，反倒对神真无礼，是属伫命令神诶所求。着爱斟酌，应该着安尼求。爸啊，求你赦免阮贫惰罪，赏赐阮好记忆，互阮常常会记得你，来体贴主诶艰苦，帮助阮熬出来做你诶工，通紧招呼迷信诶人来归你。陈清中，陈清义啦。你假是讲得真好吼，有人看祈祷什么代志拢歹做，拢落上帝就对啦。对啊，你爱先求你的求赦免，就是因为大家拢伤贫惰。这写这时已经传入来台湾50年啊呢。对啊，基督教。但是伊嘛真烦恼，讲传袂落啊。系啊，因这时阵佫毋知影后壁佫会发生真侪代志。这。在1926年，这大概时代拢有大概时代拍拼的所在啦。但是这故事是即马看佫有意义的。对了，真好了。这个单枪义嘛，有是写一篇迄个动物的啦。这真侪字咱会使甲学起来，因为我本来台语拢毋知影怎讲。暗光甲将书，这将书是细说的意思啦。暗光是啥？暗光教啦。所以暗光教是猫头鹰对不对？对，猫头鹰。将书是细说咱普通讲做大狗啦。这我这人讲会出来。我拢讲细说啦。但是暗光教大家知影是猫头鹰啊？这歹讲。对，所以反正这就是猫头鹰甲迄个蟋蟀的故事啦。一只暗光鸟休伫空壳树的内面伫困倒。树骹会草内一只僵尸大声地唱歌，暗光真无欢喜，就叫伊去别位。总是僵尸毋若无听伊的话去别位。煞讲，正直的人是暗时才有困，无细字做伊个直较大声来吼。暗光暂时点点，后来婉转伊的话讲，我实在是爱听你的歌啦，毋过真爱困，所以才叫你去别位。但若假是未困着，做你唱免说字，也我遮有淡薄甜茶，啉了会真好声。你若无嫌，爬起来树顶会落苦，请来啉，我要将这做你的好声音的报赏。戆的僵尸随时爬就树顶要啉甜茶，暗光随时甲伊缀死，所以得到通安然好困。假是忽然要求变拜托，迄款的人毋通信用伊。但毋知听有无？但是这个暗光教伊早起就是爱困嘛。即话来讲，就菜咧，叫伊卖去唱啊。迄个蟋蟀啊，伊就讲，你正常人那我就当，那人就是早起咧困，对啊，这你的问题，我继续唱。所以这个暗光教就改一个讲法，就甲骗伊讲，你唱来真好听，我请你啉茶。伊讲讲就爬起就去互地死啊！所以伊个价值来讲，你爱嘛是爱谨慎啦。对啦，而且就重点是爱警醒家己啦。迄个人吼，忽然间安尼歹看面，忽然间变足好看面吼，有问题，危险嘛呢？其实想起来，这预言拢真好个价值呢。1920几年写，对啊，都简单啦。咱上尾个读一篇嘛是单亲中写的。单亲中写守财路，一个守财路将伊一块金角带伫土内，也逐日去遐看来做快乐。有一日，在伊迄块金角互人偷摕去，真伤悲，就出大声吼。隔壁人看见伊安尼，就甲伊讲，请免伤悲，摕即块石头带伫迄空，也想迄块是金。就迄块石头对你来看，甲黄金是相同，因为黄金伫迄空诶时，你拢无用伊。假使
咱不时咧听宝贝诶真理，毋知有几个摕利用迄个宝贝。若是有入无出，心内所积聚诶真理，甲迄块石头有啥物各样？着惊。这嘛袂歹吼，袂歹。伊就是讲，有个人就真爱钱啊，物件钱拢摕去藏诶，藏咧啥物面层卡啊啥。有一工迄钱放去啊，伊说真艰苦，本来是根本就无咧用啊。嘿啊，这闹差啊！伊隔壁诶厝边嘛讲了真有道理，你就摕一块石头去啊，放下头，对伊来讲是共款的意思啊。嘿啊，但是伊个是袂歹啊，伊讲毋拿钱啊，真理嘛是共款啦。有当时啊。你的真理知影，你有知影，迄个心内知影，但是无甲做出来安尼啦。安尼有啥物意义对不对？所以咱读遮尔济迄个台语啊，嘛是要去使用啦，开讲台语嘛，袂歹啦。一开始咱讲迄个美国有这个问题嘛，就大概讲无啥物文化啊，无啥文学啊，有一段时间印度嘛有这个问题。就是讲以前嘛去有迄个英国殖民嘛，佮较早以前因真侪人无读册，印度迄个文盲的比率真悬，但是尾也出一个泰戈尔，伊嘛是迄个独立运动的真要紧的一个人。我最近才知影呢，伊有得到诺贝尔文学奖嘛。啊，印度甲孟加拉的国歌拢一下呢。伊是全世界唯一一个写两个国家的国歌，你就知影讲伊的地位偌悬啊。对啊，伊毋是基督教的，但是我感觉伊写迄个印度的国歌名叫做人民的意志，算讲是俄勒上帝啊，俄勒。伊讲万民心灵的主宰啦。对，因为上帝无一定是基督教的上帝啦。对啦，歌词袂歹啊，我尾仔就甲翻做台语。咱就读讲蛮好啊！你知影讲，毋管是啥物文明啊，尾啊你拢会使用你的语言写出真好的物件啦。但是你要去使用，才会使。万民心灵的主宰，印度的文明对你遐来，你的名兴起伫旁遮普、信德、古吉拉特、马拉塔、达罗毗荼、奥里萨、孟加拉的中间。回向伫温迪亚、喜马拉雅山，伊这是一寡地名啦，就是印度所有的省啦。你的名甲雅穆纳河、恒河的水声真做音乐，用印度洋的海涌唱出互世人听。因吟俄罗的诗，祈求你的保守，万民的救赎伫你的手。印度文明是你所想，胜利、胜利、胜利，拢归乎你。所以不然人就冇写家己国歌嘛。台湾跟有一个，我是讲我听过台湾最气。阮台湾教学学会，逐摆聚会拢嘛先唱一摆。安尼所以当作是未来国歌。所以是就是有影有人在唱啊。主要是有出头天吧，台湾人在出头天。出头天一个无书写。这上写这俄语吧？电视有无书写的词啦。曲是迄个小太人写的嘛，所以真侪人拢会唱一条的，对啊。算讲是较代表台湾的歌啦，袂变做国歌啦。对啦，有个人讲白手啊，都在人诶。阮台湾教学学会是较爱唱这条啦。这首其实这条尾啊有日语啊、英文啊版本的嘛。安尼啊，不只是台语的版本，对啊。好啦，总是台语是真水的语言，因为咱迄个声调变化几多济，所以感觉起来加真水。对啊，大家加去用啦，加去读，加去写。咱上尾来读经句，诗篇65篇第11节，你用丰收做年冬的王冠，你经过路有油得地。诗篇65篇11节，你用丰收做年冬的王冠，你经过路有油得地。